许多国人喜欢去日本北海道。上周6日发生暴风雪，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决定帮助北海道除雪并恢复交通网等。北海道遭暴风雪侵袭，永别町等地都传出有人罹难。其中，警方发现53岁男子冈田干男在风雪中紧抱9岁女儿夏英10个小时，便救回女儿一命，自己却不幸罹难。22个来自台湾的观光客也差点遭暴风雪掩埋，所幸人车平安。记者瑟琳嘉颖采访报道。